Leo 聊世纪，天天动心。大家好，我是 Leo。 今天来看哥德人对上土耳其人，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。好，那这场比赛呢很特别啊，是哥德人对上土耳其人。以前这个开局啊，只要看到哥德对土耳其啊，通常就可以直接跳 gay 了，直接投降。你可以打105了，好，可以再次投降。但是现在的哥德人呢，哦，可能情况有所不同了。哥德人呢，他的特色哦，是他吃野生动物的资源呢，可以吃的再更久一点。而且哥德人有这个著名的65折步兵折扣。那哥德人后期有火枪跟火炮，后期打远程单位的话，也没什么太大的问题。正面的话，打工兵也可以使用哥德贵队、剑兵勇士、火枪、火炮，哦，都是 OK 的。而且哥德这个文明哦，还有这个落马可以用。所以哥德人后期是需要看蛮多情况去转兵的，哦，没有像以前这么弱的感觉，甚至有些情况，顶级的职业选手们也会使用哥德马弓这个策略，哦，去应对状况。好，那么接下来介绍一下土耳其人。那土耳其人最大的特色是他的火器单位有血量特别的多，而且他的火炮术可以让自己的火炮塔跟火炮的射程加2点，哦，射程非常远的火炮战术，哦。那他的肉马呢是可以免费升级的，而且还附赠1点远防哦。但是他的枪兵跟矛兵呢是没有办法升级的关系，所以他更需要使用黄金兵去压制敌人哦。那他的马弓呢也是血量最多文明的，哦，血量可以高达100滴血的马弓。那他的挖金速度呢也是游戏里面最快的哦，额外增加 20% 的挖金速度。土耳其人可以利用这个效果挖金快一点，产出多一点骑士或是骆驼，或者是这个马弓，哦，或者是这个土耳其火枪兵进行压制敌人，哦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加速一下，看一下两边会怎么打封建时代。好，这边值得注目的是，看一下哥德会不会打三棒棒。哎，但是这里木头只有2个人补，感觉不太像是三棒棒开局哦。那哥德有折扣，应该是可以多多利用这个三棒棒开局的。那如果这边下模仿了吗？哎呀，下了模仿了，那应该就不是三棒棒了。土耳其人这边呢？哎，土耳其人这里没有下模仿，先下了一个军营，那应该就是棒棒开局了。现在最简单的辨别方式哦，就是看有没有下模仿，有下模仿啊，就应该不是棒棒啊。如果是先下军营，那就是先打棒棒。哎，结果这个肉有点卡，点不出棒棒来吗？好，那个时间已经来到了7分半，这时候按棒棒可能有点太慢喽，还是直接鬼转一波小弓呢？小弓配肉嘛。土耳其人突然放弃打棒棒的节奏，啊，他可能突然想到，欸，对方是哥德，欸，有没有可能他打棒棒，啊，结果他没有打棒棒，啊，有可能土耳其人这边是盖预防性的，啊，并不是真的想要打棒棒。好，土耳其人这里点下了工兵。那土耳其封建时代工兵量产出来，啊，衔接城堡时代升级是很快速的，因为它可以更快挖进哦，产出更多的工兵出来打这个双射箭铲，好，然后封建时代双射箭铲，城堡时代三射箭铲直接转马弓哦，是可以衔接上它的战术的。所以土耳其人这边的打法算是比其他的文明更有一些工兵的弹性。好，那目前哥德这边是直接上了射箭铲，转出了矛兵跟工兵。走一个枪攻路线吗？啊，都没有打落马，两边都是打工兵开局。好，这边直接围到死。好，土耳其这边也是要围加。那土耳其可能认为自己的地形不是很好，啊，因为他两块墓区在后方，但其实说差也没到非常差，啊，就是这个主金比较麻烦，啊，要赶快守住确实会比较好。啊，那如果他有一块附近在这个领地里面的话会更安全，如果也没有，哦，那哥德这边相对来说就会安全一些了，金矿在里面，火子在前方稍微危险，但前方土耳其人也没有打快攻，所以暂时土耳其人应该是不会继续进攻，然后哥德这边可以稳稳的发育上去。
那现在哥德人呢，都还是比较适合打这个开农防守反击流，或是打这个异村开搞战术。因为哥德人的织布技术可以马上研发好，所以也可以赶快马上点下织布技术，拉个异村去射对方的野猪啊，或是去打对方的鹿肉哦，好让他的肉发错，然后借此获得这个肉类优势哦。那目前这位哥的玩家并没有这样打，那土耳其人这里也是稳稳的打上去了，两边都是打一个很浓很浓的。好，这边屯的工兵虽然有点多，但抓到咯，哎呀，落马一进来直接被工兵给抓掉。好，土耳其人这边点下城堡时代升级。好，那目前对方土耳其人是偏有威慑力的，哥的这里就是没有太多的黄金兵可以给对方压力。但黄金一直有在挖哦，那就要来看一下哥德这么会优先升级什么。那目前可以看到的事情是哦，哥德待会升上去转战矛兵配僧侣，那可以防止土耳其人这边转一些骑士啊，或是骆驼压制啊，那应该是骑士。那僧侣的话可以很好克制骑士，那战矛兵反制奴兵哦，这边就可以赶快开农上去，黄金这里买卖一波啊。哎呦，这里全部卖掉，然后。全部把黄金拿去买石头，这个打法酷咯。好，补下了一个城堡在正面的位置，但打得很保守，并没有插在这个高地。看来是要来鬼转。哥的卫队转出步兵升级，呜，这位哥的人鬼转哥的卫队，不打僧侣，战矛兵也不升。看来我们这一场完全预测错误了。那确实这样升级的话，让对方的奴兵很有压力。但土耳其人应对方式也很简单哦，赶快去升僧侣哦，或者是打这个落马也可以啊，或是直接开 TC 挖石头，然后转土耳其火枪兵哦，也 OK 哦。对，土耳其人正遇到哥的卫队，也并不是说完全没办法。好，这边打算要先去抓掉僧侣，四刀一只。这边高打低，哦，一刀快要半血啊！这就是高打低的伤害吗？啊，哥德部队直接拉回，没有打算继续深追。土耳其转出一些骑士，好，这边有哥德部队再走来走去，左右两边都看一下，看有没有偷偷出来开矿，看起来是没有，但家里其实有派一个 TC 哦。啊，哎，这里是收了一只残血的村民吗？哦，看起来是经济一。好，正面的骑士追到，残血的哥德卫队拉回家。哥德人这边细节操作做得还不错。后面这只骑士还在追逐哥德卫队。后面这只僧侣偷偷捡了圣路回家。土耳其人反而是先捡生物开始有优势的，哦，那个文明。好，这里也补一个修道院，赶快来捡一下生物。好，那哥德卫队暂时把对方逼退回去，不会有太大的冲突了。现在就是等待，然后转守为攻，开农会比较好。这个生物一定要守住。看一下这两边的夺取生物会直接开打吗？哎呦，哥德卫队直接高打低，扛住了三只骑士的扛线。好，这边哥德卫队被招降，直接往后拉，没有打算继续深追。这边比较亏的是土耳其人，损失了一只骑士。好，这时候有更多的哥德卫队在这边，有带枪兵跟矛兵，好，会有点拖累这个哥德卫队的移动速度哦。好，看可不可以用工兵跟枪兵收掉这只矛僧侣呢？看起来挺困难。哎呦，一刀砍死这个僧侣，一个下腰直接倒在地上。好，看到城镇中心还是先得撤退一下。哥德卫队血量有点残，血量并不是很多，已经快要到一半的血量，才三股而已。好，这边补下了一个四级，土耳其人四级补了，这边是要靠买卖吗？看起来暂时不需要买卖啊，就去种田就好。哥德这里也可以赶快开下三 TC， 这时候开一个 TC 在左边这个位置，其实蛮不错的啊。可以稳定这个黄金的产量，也可以赶快快速稳定自己的黄金获取来源。待会有城堡的时候再补一个城堡在左边位置哦，
碰下这个石头，左边开始进发，多线分推也是一个不错的选项。好，土耳其人这里是捕杀了更多的村民，村民数来到66村，哥德目前暂居落后啊，落后了约16村左右啊。好，哥德卫队目前还有13只的数量，还没有继续量产了。好，这里两轻骑兵抓到了僧侣哦，这里轻骑兵攻的还不错。好，土耳其人有大动作了，这里要盖城堡。哥德人会誓死捍卫盖城堡吗？还是直接放弃呢？让对方直接盖起来，然后哥德卫队去他家里闹一下，有没有这种可能呢？看起来没有。哥德卫队直接突破奴兵的射程防线，哥德卫队很努力想要反击回去，这边上了高地想要打，但是哥德卫队数量并不是很多，被骑士贴了上去之后血量掉得非常快速，但还是收掉了几只骑士的数量。前方的哥德卫队想要赶快阻止城堡，但这个城堡终究还是要被盖了起来，剩下 10% 城堡就要建起了。这只僧侣有机会逃得掉吗？哇，城堡直接射倒，正前方的哥德卫队适时反击，又再抓掉了几只骑士。哥德人这一波打的算是偏难受了啊，送掉了自己所有的哥德卫队，而且开下4 TC， 对方转出了火枪兵，这样就会很难打了。就算哥德这边转出战矛兵，也不太好处理对方骑士或是肉马，一定要搭配一些组合才行了。好，这边可能要想一下，要不要转战矛配枪兵呢？好，转枪兵了，还是要战矛配僧侣？好，是可以考虑的。好，这边是转了军营跟兵工厂，又要补一下射箭场吗？好，或者是工程器制造所，看来是想要出投石车。那如果是打投石车的话，土耳其火枪兵是可以扛下一发投石车的伤害的哦，血量是44滴血，轻型投石车只有44点伤害。好，这边城镇中心补下了非常多洞，四栋城镇中心。好，骑士剩下一滴血，这个不拿回家吗？剩4滴而已。好，这里城堡在后方，但是应该没事。但是这个 BK 工程器制造所能够盖起来吗？好像有点难哦。三支火枪，集火一支都发都中的话，村民会被秒掉。刚讲完就被秒啊！好，哥德卫队出来，现在有几支了？好，11支的哥德卫队。好，土耳其人这边3 TC 速速点下帝王时代，又补了新的一根城堡。好，哥德这边的防守反击就显得更重要了一点。哎，结果他这边装载冲车进，装载哥德卫队进冲车里面。好，这里又点掉几只村民。好，土耳其火枪兵数量很多，现在已经快来到10支了，9支。现在应该是可以一发稳定一个哥德卫队，威力应该是够了。好，这边僧侣招降，火枪赶快硬点僧侣。好，但还是被招降掉了一支火枪。三台冲车开始冲了出来，哥德卫队点下了一攻伤害。现在使用冲车去输出，这边哥德卫队赶快来拆除前方的村民。不能让这些村民给盖好。骑士到了上方，想要拆掉冲车，但冲车的上面的乘客直接下车打人，就不要。这个看来还是惹到开修旅车的人了，很凶很凶。上面的压低都下车了。好，这里拆除，轻型冲车，顺利拆掉。好，现在土耳其火枪兵的数量来到了8支。冲车还有3台还在往前顶，这里点掉了这台城，这根城堡之后，但暂时好像对于这些冲车没有办法。
而且上面的村民直接下来把这个冲车给修理起来。后面有更多的载人乘客哥德卫队冲了过来，想要顶掉城堡。哇，这样就可以把所有的哥德土耳其的火枪兵的产能全部删除掉了。但还好，土耳其人马上转出了火枪兵啊，免费的化学哦，转火枪速度非常快哦，而且打哥德卫队有加10滴血的额外增上效果。好，这也是 CP 值还蛮高的。好，结果骑士冲过去想要解冲车，解掉了一台，但被哥德卫队暴打一波。好，最后城堡被拆光了，一台巨型投石机都没有办法来得及生产出来，就被拆除了。现在土耳其没有城堡，现在也没有办法用巨型投石机进攻，还是转个火炮呢？哎，土耳其这时候转出的东西是装甲步兵啊，在哥德面前打装甲步兵，这是挑战吗？挑战哥德人的步兵权威。好，这边冲车可能要被射掉了。好，打歪，打到城中心。好，把城头全部放出来，僧侣赶快应招，火枪兵没有打算要点掉。哦，这边招降速度很快。好，但怎么招到了一只奴兵？好，再出来再继续招降。哦，这边手速要很快才能招的比较顺畅一点哦。好，这边冲车吸引到了非常多的火枪，但装甲步兵出来了，哥德应该有意识到，哎，土耳其难道你要打剑兵勇士吗？土耳其人的剑兵勇士是全满的哦，三攻三防，只缺了一个软甲技术。但对于打哥德人，软甲技术并不是那么重要，所以土耳其人的装甲好像是有料的哦。好，这边村民还在造啊，好，放出来啊，完蛋了，里面的僧侣能跑掉吗？哦，还行还行啊，这里有点紧张了，对方的火枪数量非常的多。好，火炮开始开炮。好，火炮继续攻城，哥德人暂时没法度，不话多了，要怎么解这坨火枪呢？那如果这里哥德要打火炮火枪的话，可能还会打输土耳其人啊。如果是打步兵的话，还要面临这么多火枪，还有装甲步兵，准备要来一身长剑兵了。哥德这边的单位非常多，都挤在这里，要不要拉几只村民去修理一下残血的冲车呢？好，装甲步兵已经升级，装甲冲车已经升级好，血量200滴血。好，这边哥德人点下了五，把大量的乘客带下车，这里是一波大战，冲车配上土耳其火枪兵，少量的招降到了后面，就是一般的火枪兵。哥德国队直接上前想要瓦解土耳其人的冲锋，长剑兵这时候才刚升级好，应该是稍微能打哥德卫队了，但没有双手剑兵的话，打哥德卫队还是稍微有点吃力，况且后方还有少量的火枪。哇，哥德卫队这里突击打得很漂亮，最后的两台火炮也可以拆除，城堡赶快修了回来。哥德卫队虽然全部丧生黄泉，丧命于黄泉之中，但这边冲车顺利突破到了前线。那后方有更多长剑兵过来，哥德人这边要转步兵吗？可能会越打越亏哦。哇，这边冲车被拆的数量有点多了。好，土耳其人补下了更多的火炮。土耳其人这边升了双手剑兵，真的是要跟哥德打步兵啊！啊，这个画面极为罕见，步兵跟步兵文明打步兵。好，哥德文就过来，
哦，看到大量常见兵，这个只能撤哦，千万不能正面硬刚。好，上方这里有转火枪吗？哥德人火枪好像没有转出的样子哦。好，这里要用哥德部队去争取一点时间。哥德人也点下了步兵的升级，装甲步兵升上去了。好，点下了二级链甲，二级供你点了，攻防赶快升级一下。那各的卫队移动速度比较快，可以稍微拉走，问题不大。好，我们补下了化学长剑兵，也开始逐渐升级了剑兵勇士出来。好，土耳其人三攻点下，剑兵勇士没有打算先升，先升攻击是正确的。好，旁边正面开打，血量直接展开，后面火炮先拆除冲车，冲车被点掉了一台。长剑兵砍哥德卫队效果实在太好，长剑兵也完全打不赢双手剑兵。后方僧侣招降了一些火枪，但火枪也是直接走到脸上，射倒了一只僧侣。看起来哥德卫队目前是毫无招架之力，这里一定要赶快转出更多的长剑兵，还要转出剑兵勇士才行哦。哥德军现在有点少，要继续补更多，不然兵力全相差太悬殊了。这个军营能拆掉吗？好，双手剑兵还是升上去了。那目前土耳其人三攻已经快要点下，哥德人三攻赶快补。好，现在兵力集结有点尴尬，没有办法很好的集结在一个位置，虽然这边都是产能的位置哦，这里要补更多的军营跟火枪草可能打得赢。好，这里直接让乘客上车，很坚持想要使用冲车抵消掉一些火枪的伤害，但对方有火炮，有火炮的话其实没有那么好冲撞成功哦。这边想要预判吗？但冲车不理，直接往下走，城中心可能会被拆掉啊，被拆掉。哥德还有三攻三十秒啊，哇，这里哥德骑兵急得很痛苦，一出来就会被打。好，直接在后面冲锋后排的出兵点。好，这里一波集结有机会吗？看一下僧侣的这波操作，僧侣的操作很关键。那这边僧侣一定要去招后排的火枪兵会比较好，火枪兵一扫还可以当背刺，射一下对敌人的双手剑兵。但这边剑勇突然升级，好，土耳其的剑兵是升上去了，但哥德人怎么办呢？双手打剑勇，差了一个等级。哇，这边勇士血量70滴血，攻击力17点伤害。双手剑兵血量少，而且伤害也比剑兵勇士少了一点。好，但最后前线还是由哥德人挡赢了这一波的伤害。好，重新集结一波，现在木头有点爆炸，赶快撒下更多农田，才有机会反杀回去。这里赶快也要撒田，这里有空地就要撒田才对啊！好，土耳其人这边直接鬼转大罗马，要处理一下后方僧侣了。罗马直接升级上去，非常便宜。好，只缺这个马凯品种，还有这个耕种技术。好，左边的城镇中心可能会直接被砍掉哦。好，手撕城镇中心，剑兵勇士是做得到的。哇，这砍城镇中心太快，左边这里大量农田，大约20片田左右，要被控制住了。好，或者从右边开始进发，但是剑兵勇士升级还是没有办法。但这里火枪数量是什么鬼啊？33支的火枪兵，哇，这个也在挑战土耳其人的火枪权威吗？两边都在互相测试对方的底线。既然你用我的魔法攻击我，我也用你的魔法来攻击你，互相伤害。哥德对火，哥德对土耳其，打出这样的兵种搭配哦，确实挺有趣的。好，那现在土耳其已经转出大罗马了，那哥德你呢？要不要来转下大罗马呢？左右两边还是有少量剑兵勇士在多线骚扰当中，
甚至有些肉马也是冲到了后排。而这边直接在农田地方盖马厩，这位土耳其人实在是太大胆了。好，马厩直接盖在脸上，很麻烦。好，这里有更多的马厩，土耳其人正面打不赢，先暂时撤退。但哥德想要继续进发，但这里不好说，这里的剑兵勇士还没升级哦，刚升级上去了。但剑兵数量的数实在是不多，火墙兵这一坨绝对不能掉，这是哥德最后的主力了。这里要开始耍枪，好，再甩，用闪阵的话，翼上的问题就可以稍微减轻一些。好，全部射倒，这个火炮应该没救，完了被射掉。进入城堡室的范围里，赶快收到城堡里，收掉，再放进去，再拉回。好，上方这边有事，重新集结一波。但这些居民实在是太麻烦了，那马厩不处理，这个肉马会一直乱喷啊。好，左边的这边有事，他跟火炮已经拆除成功了，修道院产出的生物黄金也开始变少，哥德人黄金完全归零，要按出剑兵勇士非常困难。土耳其人这边还有黄金的优势，这时候才点下二级挖金，这一块金还可以继续吃哦，应该是有看到。好，哥德人这边买卖一波，卖了1200肉，换取了916块黄金啊。好，这边城堡应该是失守了，四台火炮封城成功。剩下大罗马开始往前顶，这时候土耳其的罗马马凯全部升级完毕。砍村民只要四刀，怎么办呢？现在罗马打村民实在太快了。好，火枪兵开始也反击火枪回去咯，稍微有点反击的迹象，喝的好像还没有放弃。右边罗马砍掉了非常多的村民，这里的大罗马砍了多少村民来看一下。哇靠，砍了20只了。哥德人这边村民数只剩下80村，但这边部队还有。安托县这波交换已经价值连城，不亏了。后方的哥德卫队的剑兵勇士还在巡逻，这边已经 BBQ 了，右边也快要藏不住，一堆村民卡在右边，在等待投胎当中。哎呀，没救啦！哥德这时候才补下了三攻，三攻居然刚被打断吗？好，这样才有三攻的哥德人还有机会逆转回去吗？太多的疑问了。好，这里盖城堡直接变盗城堡 99.22， 这个太惊人，居然没盖起来。好，现在哥德人的村民数只剩下少量的57村，这一波大罗马直接让哥德受创。黄金一直买卖，但是没有太多的钱可以再继续回农了。好，这里还有一只罗马，又在砍，还在砍。好，现在左边也有一坨剑勇想要来反制土耳其人，但土耳其人这边反应很快，先打了一坨想要来反制。右边也有少量哥德部队也在进行多线操作，右边补了一些新的神圣中心，想要回农一下，但村民数已经少了一倍。还有机会回来吗？这里补下了一个新的修道院。好，左边盖一根城堡，想要阻止这一个剑兵勇士的推进。好，土耳其人的黄金也是见底了，赶快来挖一下野外的黄金。哇，这只罗马还在砍啊！哇靠，砍了14只村民了。这个真的不处理一下这只肉马吗？好，哥德人村民数只剩下50村，中间这一头剑兵勇士看到这里送光，还有心态吗？他的兵还很多，这时候哥德人应该在想，土耳其人这边虽然有村民，但应该也没黄金了，应该我的黄金兵还是比较多，42只的剑兵勇士重新集结，正面砍一波，来一个最后大决战，我还有希望啊！土耳其人虽然他没有黄金，但他有无尽的大罗马可以使用。哥德人这里没有升大罗马，可能还是很难扳回一城的。好，这边用一些罗马解掉了剑兵勇士，
好，这里卖掉了500肉，换取了300黄金。哇，这一把的肉类这么值钱，随便卖都可以卖到300多块黄金。300多块黄金可以让哥德人产出非常多的剑兵勇士哦。好，那这里稍微买卖一波，再卖掉了一些肉，产出了枪兵的升级，大骑兵。好，因为肉马加上剑兵勇士这个黄金组合，虽然你枪兵可以打肉马，但是打不赢剑兵勇士啊。还好哥德后面有最后的火枪防卫队，剑庄看到这边打不赢，用大肉马去后面稍微溜走，这边后面稍微集结一下，哥德人再重新回笼当中，不会主动出击。但土耳其人这边是人口是满的，你要尽可能的使用自己的大肉马跟火炮去推进哦。先拆除工程器制造所。好，现在场面有点混乱了。好，这里有更多的剑兵勇士走了过来。最后决战吗？火枪兵在后面输出，在土耳其这里有少量火枪。这边的剑兵勇士开始决战，后方的火枪还在输出。这七支火枪还在打。哦，这边突破了。土耳其的剑兵勇士得到这一波反击回去有机会吗？但没有抓到这四台火炮，土耳其人是不会轻易放弃的。而且他的人口还有129村，基本上是没有投降迹象。虽然哥德这边打赢了，但是后面有非常多的肉马开始往后冲刺。哥德人家里有防守吗？没有，完全是空虚的状态，只有少量的剑兵勇士。好，这里哥德赶快补一下枪兵会比较好，肉马经验的过来。好，这面集结回去，这一波哥德人是打出了自己的身价，但土耳其人还在多线操作当中，落马到处抓村民。哇，哥德的村民数一直没有办法起来。好，看到有枪兵开始把落马给拉走，右边的落马还是做到非常多的事情。哦，这边抓到开城的中心，有看到吗？停下来，哥德就可以投了。哎呀，没有看到。好，现在大军还在这里做防守，现在这里有高地优势。这里补了新的城镇中心，想要回拿这块农田，但是又被肉马给抓掉。哥德人太惨了，走到哪村民就被抓到哪。好，土耳其人这时候升级了弩炮，重型弩炮有必要吗？步兵而已，你转火枪继续射也不会太差。怎么突然玩起弩炮来了啊？好，哥德人这里还有55村，村数依旧很难增长起来。好，枪兵数量来到66支。好，正面对决，这里落马数量非常多，但这边是高打地的关系，瞬间戳倒了非常多的大落马。后方的土耳其火枪兵加上火炮，极力想要打掉成队的剑兵勇士，这边剑兵勇士只要瓦解成功，哥德人这边打 GG 的几率非常高。后面火枪要被火炮砸了，哎呀，看来要全军覆没了。哥德人打出了 GG， 恭喜土耳其人拿下这场比赛胜利啊！ OK， 最后哥德人是用了207次的剑兵勇士对上土耳其人215次的剑兵勇士，两边的兵力差距是非常接近的啊。好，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。那果然经济的部分是完全输给了对手，土耳其那一波大罗马实在是抓掉非常多的村民，村民差距被打出了一半哦，基本上就是没救了。那这边 KD 来到了 1.33 哦，还不错的 KD 值。好啦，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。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，请记得帮我按一个赞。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咯，各位拜拜。